前两天呢，我们用竹筷做了一个口哨，非常的受人欢迎。有老铁呢就提议我们做一个3个音调的那个哨子，那我们今天来尝试一下。先把这个竹筷切成它合适的大小，用这一开应该就可以了。再把它切成所需要的长度。要这一段就可以了，然后再在这里画上我们要打孔的位置，打3个定位孔。我们在这上面做3个深度不适宜的。好，这3个孔打好了，我们量一下这个孔的深度。这个孔是5.6毫米，这个孔是4.9毫米，这个孔是6.2毫米。好，可以的，这个深度不一样。在这里切一条槽。再切一条斜的槽。接下来我们就要把这3个小竹棒做成楔形，塞到这3个孔里面，做成吹口。先把它斜切一下，然后再打磨。这样做成这种器形的形状，从这里塞进去。我们先把它磨一磨。把这3个东西处理好之后，我们是把它安装进去。这里要磨到刚刚好大小，我们不需要用到胶水，稍微敲一敲，不能太紧啊，太紧它可能会挤裂。这个大小刚好是合适的。这个是安装第二个。第2个也是一样，刚刚好，用手可以轻轻塞进去，但是我们要敲一敲，这个稍微有点紧。可以，再装第3个，第3个也是一样，轻轻的敲进去。我们手工制作的好处呢，它就是不需要用到胶水，我们刚刚好配合好那个，再把这里面的毛刺把它去掉，用这个小刮刀把它刮掉。好，这个3孔的笛子口哨就做好了，我们试一下它响不响。哦，这个非常响亮哦。我们把这个多余的这部分把它切掉，凸出来这部分把它切掉。再把它打磨一下，我们再在这个位置打一个孔，用来穿绳子用。